侨生活温州探店泊啤汇。泊啤汇是温州著名的酒便利网红打卡点，你一定想不到在这么小的门店里面竟然藏了这么一千多种不同国家的啤酒。泊啤汇的风景也是十分靓丽，毕竟就在南塘夜肆对面，店里主打进口啤酒，这里几乎汇集了来自德国、比利时、荷兰、葡萄牙、世界各国的知名酒品，包括平时我们熟知的德国黑啤、白啤、比利时粉象、水果口味啤酒。不论是淡的、酸的、苦的还是高度数、低度数，无论你是品酒新手还是爱酒发烧友，总有一种酒适合你。在这里买酒如同买盲盒一般，总有不断的惊喜。温州作为侨乡，温州人的饮酒口味也十分多样。泊啤汇旨在让内地人民了解到全世界的啤酒，体验全世界不同的酒文化。在侨乡的泊啤汇更是满足了很多侨民的饮酒需求，人在温州也可以喝到自己在国外时经常喝到的啤酒。这里收藏的各种酒品也很有观赏价值，不愧是南塘的啤酒百宝店。不太会喝酒只想来体验的朋友们也不要担心，这里有没有度数的奶啤和果酒。爱好喝酒的朋友们，泊啤汇更是你们一定不能错过的地方哦。上千种美味啤酒就在泊啤汇等着你哦。